每种声音背后都有不同的故事，而我们是声音最亲密的伙伴。我和他的爱情，一个一听命中的故事。我好了，强老师。你可以叫我江金慈，也可以叫我莫倾城。声音的共振，心跳的同频，我们以热爱奔赴这场爱与梦之旅。日食不过三餐，我们用美食延续生活的情怀。如果说追逐热爱是一场冒险，因为有彼此相伴，我们无所畏惧，且歌且行。我们用声音演绎，加油！他们用影像呈现。为了一瞬间的灿烂，他们以热爱之名全力奔赴。老陈，来，看这个音啊，拉走，来，再来一个，从头来，从头，从头。每一个认真工作的瞬间，我们都闪闪发光。就一遍遍试，直到试到不出错。愿我们星辰作伴，奔赴下一场山海。